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娱乐火箭哥，好听的音乐分享给大家。是谁？老爷的肩上肩。说起岳云鹏，大家并不陌生，看到他就想笑，一直活跃在相声界。不过他唱的歌曲备受大家的喜欢，可谓是比相声耽误的歌手。小妹妹送我的狼牙，送到了大门洞啊，偏赶上这个老天爷下雨又刮风啊。会变老也会变丑，你别烦恼，你别忧愁，人生短短几个秋，你最放休。牡丹呀、啊，啊，牡丹，你比四环多一环。2015年，岳云鹏首次登上央视春晚，一首沿用《牡丹之歌》旋律的《五环之歌》大火。因为歌词简单、诙谐幽默，再加上央视春晚之歌大舞台，这首歌比广为传唱，迅速火遍全中国。从此，岳云鹏这个名字和五环成为一体。再张嘴唱试试，再唱，再唱打你失魂。叶老师，走。翻过了一座山，越过了一道弯。2021年，岳云鹏一首《最亲的人》火了。估计岳云鹏也没想到，参加春晚说相声，居然是歌曲《最亲的人》火了。一群唱歌的，没干过一个说相声的。歌声亲切入心，歌词平实，旋律朗朗上口，喜庆又欢乐，非常适合过年的气氛。很快在网上流行起来，大街小巷都在播放这首音乐。而今年小岳岳虽然没有上央视春晚，但是却火了一首歌。一群上春晚的，却没干过一个没有上春晚的。他发布的新歌《问心无愧最自在》大火，网友直呼比春晚好听，上头啊！而且1月30日在东方卫视《欢乐喜剧人》的舞台上首秀，岳云鹏沉浸式唱歌，让人忍不住想笑，让网友直呼太可爱了。说什么无奈，说什么天安排。由于歌声太洗脑了，因众网友的翻唱，是这首歌又火了一把。到目前为止，相关播放达4亿之多。无奈，说什么天安排，你应该自己来主宰。说什么活该，说什么没未来，一切都靠自己才精彩。而有心的网友直呼，听着怎么耳熟啊，有一股80年代台湾味儿，闽南歌风格。其实这首歌的原唱并不是岳云鹏，岳云鹏只是翻唱的国语版本。这首歌的原名《隔在金看蜜》，是林清国演唱的一首闽南语歌曲，发行于1990年，是一首30年前的老歌了。感觉以前的老歌比现在的网红歌好听多了，好听经典又不过时。讲什么无奈，讲什么天安排，命运操在自己的手内。讲什么无彩，讲什么真假在，一切拢是自己做的来。小伙伴们觉得这首歌好听吗？欢迎到评论区留言交流。喜欢的小伙伴点个赞、转发、加关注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